中国最贵的44种药材，第一种地骨牛，第二种蝎子，第三种蝉蜕，第四种蜈蚣，第五种构树果，第六种清香子，第七种凌霄花，第八种冬虫夏草，第九种蒌菇，第10种夏枯草，第11种石韦，第12种金荞麦，第13种百合，第14种马鞭草，第15种垂盆草，第16种白药子，第17种细辛，第18种头花鸟，第19种桑葚，第20种黄芪，第21种白头翁，第22种七叶一枝花，第23种蜂房，第24种合欢花，第25种玉米须，第26种臭牡丹，第27种鳖甲，第28种芩麻，第29种桑黄，第30种肾精草，第31种毛刺菇，第32种隔山椒，第33种原枝，第34种野菊花，第35种鬼针草，第36种蒲公英，第37种九香虫，第38种骨碎补，第39种地黄，第40种大枣，第41种川贝母，第42种石菖蒲，第43种天南星，第44种天麻。